了，不好了！慌慌张张的像什么样子？咋啦？我今天休沐不用上课的。哦，宫里来了消息，孙贵妃听闻郡主不久前在四公主的赏花宴上大放异彩，特邀郡主进宫一叙呢。在外边倒好，一回来就跟没骨头人似的，坐没个坐相，不想去推了便是了。也不是不想去，啊，就是又怕出什么幺蛾子。管他什么幺蛾子，挺直了腰板去。我宁王府还没倒呢，我看看谁敢欺负你。我霸气。今天太阳是打哪边出的？已经跑来给我献殷勤了。姨母瞎说，我平日里都是很孝顺的。你呀，少给我惹麻烦，就是最大的孝顺了。不过今日姨母为何召见那宁初曦进宫？你俩打小就不对付，这次是知道我召见了他，特意跑来看热闹的吧？他觊觎我三皇兄不成，还平白无故落我脸面。他这种人有什么好召见的？平白抬高了他。姨母，你不会真打算让宁初曦做您的生媳吧？那我可是第一个不依。宁王府地位特殊，若是能结成亲家，对旭儿可是一桩好事。可他德颜容功样样不通，而且三皇兄也不喜欢他呀。那都是其次，感情是可以婚后培养的。月溪郡主到。救我！姨母，救我！啊，希儿怎么这么傻？姨母，救我！姨母在呢，希儿别怕。他跟原主的死有关系吗？贵妃安好。呀，希儿，这几年不见，怎么与本宫生分了呢？快过来，来，快坐。礼不可废。小时候是娘娘疼我，现在跟从前不同了。希儿，这一眨眼变得如此水灵了，之前还天天吵着本宫要嫁给希儿呢。童言无忌嘛，娘娘才是容颜未改，反倒显得愈发年轻了呢。小嘴真甜。哦，对了，一会儿希儿过来请安，你们也很久没见了吧？上次在四公主赏花宴上见了一面，三殿下可是英雄救美呢。我三皇兄那是看不惯你仗势欺人。月儿，月儿啊，就这脾气，你可千万别跟他见怪。娘娘多虑了，四公主啊，是真性情。月儿，还不给你希儿姐姐倒茶去？一天天没大没小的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一会儿啊，你好好尝尝本宫的茶，可香甜了。看来这茶还真是非喝不可了。不过今日孙贵妃召我进宫，人尽皆知，她应该不会蠢到在自己的宫里动手脚的。那就谢过四公主了。完了，孙贵妃不会那么蠢，不代表四公主不会啊。宁初曦
新仇旧恨，咱们今日一并算。这风月场所的软香伞效果应该很不错。希儿，你怎么了？是哪里不舒服吗？明明还没到药效发作的时间，他又在搞什么鬼？就是突然有些头晕，许是春寒料峭，吹了冷风所致。那要不要找个太医给你瞧瞧？你还年轻，这些小病可不能忽视。害得娘娘您担心了。今日本来就是来向您请安，因为这点芝麻大的小病，劳烦太医院跑一趟，倒是我的不是了。希儿，不过我是确实有些不太舒服，怕把病气过给娘娘，因此就先跟娘娘告退了。郡主真是客气了，既然身体不舒服，不如多休息一会儿，好了再走吧。哎，好孩子，你要是不舒服，就赶紧回家歇着，等你身体好了，本宫再邀你进宫谈心。那就谢过娘娘了。去吧。你好大的胆子！你可真是我的好外甥女，谁给你的胆子在我宫里动手动脚？我看你这公主是当得太舒服了是吧？我只是想让他出丑，又不会被查出来的。你以为大家都是傻子？不管查不查得到，只要是在我含章宫里出的事，我能脱得了干系吗？别说是你父皇，就算是宁王府的千女，也够我们喝一壶的了。我可是公主，她只是个郡主，区区一个宁王府，还不是我父皇说什么，他们就得做什么。你给我回去好好反省，无事不得出宫。蠢货！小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没想到玛丽苏的下药膏居然让我碰上。撑住，撑住，我可不能出药下。什么苏？不是，我们快点回府。哦，太子殿下倒是许久未见月溪郡主，不知郡主近来可好？太子，你真好看。太子殿下恕罪。郡主这是从何处来？回太子殿下，小姐刚从含章宫出来。这里离本宫的灵华宫近，那里常年有太医待命。谢太子殿下。起飞啦！起飞了！起飞，还要飞得再高一点。小姐，不要问我，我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我对不起小姐，我对不起整个宁王府。看不出来啊，你们郡主私下挺狂放的。你说谁狂放？你狂放！你竟敢说我们家小姐狂放！你别过来！谁狂放的？你狂放！好热呀，我要开中央空调。好热啊！她中的是什么毒？回殿下，贵人中的是软香散，药效跟醉酒类似，但是带有催情效果，却对身体没什么危害。因为这药危害小，因此也没什么解药能缓解，只能等药效过去。
若贵人体虚，药效过后，服用一剂温补之药即可。睡觉吗？这贵人胆子是真大呀！虽然中了软香散，但是竟然敢调戏太子殿下。他这样子还会持续多久？约莫2刻钟，等药效散了就好了。下去吧。你待在这里，跟个二傻子似的。你放心，殿下不会对郡主做什么的，你就守在这儿，有什么风吹草动都逃不出你耳朵。贵人，好美，你好美哦。我对不起整个宁王府。美人，你好凉快。你还记得你是谁吗？我是蘑菇。这么可爱的小蘑菇是什么品种？我是世界上最可爱的小蘑菇了。那你还记得我是谁吗？你是美人。为什么喊我美人？因为你长得好看呀。哪儿好看？哪儿都好看。眼睛好看，一闪一闪亮晶晶的。鼻子好看，特别高。嘴巴也好看，一看就适合接吻。适合接吻。属下已遣太子府管事太监向韩章公回禀，只说是殿下偶遇岳西郡主晕倒，将人就近安置在了太子府外殿，请太医就诊后说感染风寒，并无大碍，让孙贵妃不用担心。知道了。最近这韩章公也不安分，是时候该敲打一下。小姐，昨日的事您还记得吗？昨日起飞啦！我要飞得再高一点。睡觉吗？
是想起来了，让这个世界毁灭吧，让男女主赶紧杀了我吧！都怪萧玉儿，给我下了这么上不了台面的药。小姐，小姐，你去哪儿啊？小姐，老头子，老头子，你闺女都被人家欺负了，你就说怎么着吧。谁敢欺负你呀？我还没说你呢，怎么人竖着出去，横着就回来？要不是太子府的人和太医的人再三保证你是风寒，我还以为你要翘辫子了呢。什么风寒？明明是那个四公主，然后给我喝了什么？然后就这样了。欺人太甚！就是。但是老头子又不能拿剑直接劈了韩章公，小心气坏了身子。虽然不能劈了韩章公，但是让那二人寝食难安，为父还是能做到的。真好，就让他们寝食难安。臣有本启奏，讲。四公主月前与微园办赏花宴，花费甚大。不仅如此，10日前，四公主携孙家子弟踏青，为了方便玩乐，不顾农户苦苦哀求，纵马踩踏农田50余亩。臣也有事启奏，吏部员外郎孙威卖官鬻爵，获利1万两。这是臣获得的账目清单。吏部小小一个员外郎，区从6品，只靠着兜售底部官职和考评调任之事，足获利1万两之多，这可顶得上一些小县城1年的税收。好大的胆子！孙威，是你们孙家的人吗？是陈家的旁系，一出五福。虽然说在五福之外，但是明眼人都能看得出来，京城里这些孙家旁支都是依靠着孙贵妃和孙尚书，才谋得一官半职。孙威卖官鬻爵，削去官职，发配到姚州。另外，买官行贿者一并查处。本来四公主的事儿啊，没有那么严重，谁成想赶上了孙威卖官被揭发，陛下这不就闹心了吗？顺带着孙贵妃也吃了瓜烙了。真是老天开了眼，下了一场及时雨。也怪啊，孙家最近太猖狂，害了多少人的眼喽。还是父王厉害，言出必行。孙贵妃和四公主这段时间可有的寝食难安了。对了，你可记得去太子府登门道谢。太子虽然没有什么权势，但也是一国的储君，人家顺手又帮了你，该做的礼节还是要做到位的。他帮我什么忙了？老头，我可什么都没干啊！你紧张什么？不是太子好心看你中了毒，好心把你送回来的吗？是，这件事儿确实应该感谢人家哈。那还愣着干什么？去呀！现在？不然呢？我们宁王府哪有过夜的恩呢？赶紧的，早去早回。哎，你就这样去了？上次实在不好意思。郡主说的是哪件事？这人怎么哪壶不开提哪壶啊？是赖在本宫身上不下来，还是既要发作，轻薄本宫之事？喂，不带这么公开处刑的吧？你故意的吧？药效之过，郡主无需介怀。还是要多谢殿下解围。郡主，要不你还是直接住到太子府来吧。
这不会太过显眼了吧？天天往太子府跑，这不昭告天下我们俩有一腿吗？什么腿？就是众目睽睽之下私相双收。不会，怀留回家马车驶于后庭，然后再换了马车过来。后庭有通道直通内殿，不会引人注目。内殿都是本宫的人，郡主不用担心。这不会太麻烦了吧？参见殿下。这2位是本宫从江南寻来的厨师，京城最好的厨师皆师从于他们。内殿的起居用度肯定要比后庭更精致。后庭不过是临时的落脚点。还有，好了，不用说了，我同意了。治病非几日之功，后庭再舒适，也不过是一内侍。本宫担心郡主待得烦闷。殿下想的甚妥，好吃好喝就行。不过我这算不算登堂入室啊？算，也不算。来都来了，殿下，要不要来一起谈会儿？现在？谈？放心，今日之粮免费。这床舒服吗？舒服的话，就说点正事。过几天可就是万寿节了。怎么，又有什么幺蛾子啊？本宫收到线报，消息近日跟驿站书信来往频繁，就是不知道他联系的是哪国的使臣。不管是哪国的，有什么阴谋诡计，来了就知道了。不过，这事算是机密吧？你为何要跟我说这些？本宫以为我们是同盟。没错。我的意思是，你别指望我给你出谋划策或者亲力亲为做些什么，我最多是在关键的时候动用宁王府小小的一点力量帮你一下。我没有想让你为我做什么，只不过在跟你分享本宫的情报。快睡吧。再过2个时辰，我就要回家吃晚饭了，老头子看得紧。快过来评评理！这个外族男子在光天化日之下对我行疯鬼之事，大家快来评评理呀！别走！大家快来看呀，就是他，他对我行疯鬼之事！大家快来评评理！走去看看，走。放开！大家快来评评理！放开！我没有。这位贵人，你过来帮我评评理。这个外
族男子，他欺人太甚，请贵人替我做主。你撒谎，我根本没有碰你。民女今日出门采买，谁曾想这个外族男子他竟见色起意，光天化日之下，竟想对民女做出非分之事。你胡说八道！请贵人替民女做主。为什么不直接报官啊？我又不是金兆尹，又不能将此人抓起来绳之以法。他是个外族人，官府怕是不敢处置。不过幸好民女已无大碍，只是希望他可以赔钱了事。哦，姑娘若是想拿我当枪使，怕是不能如愿了。没有啊，贵人，您误会了，我没有。好香啊！姑娘若再不说实话，我可让人去教坊司一趟，查查户籍了。小美，去教坊司。是。不要！这位公子并没有非礼我，只是民女见他是外族人，所以才起了贪念。民女再也不敢了，请贵人饶命。他诬陷的人是你，报不报官，如何处置，都由你决定。我们草原二郎不与这等女子计较。谢谢公子，倪大人有大量，谢谢。走吧。哎，姑娘，在下贺楼彻，刚刚多谢姑娘解围，不知姑娘芳名，改日定登门道谢。贺楼，是不是北琼皇姓？举手之劳，不必在意。不知姑娘刚刚是如何知道那位女子在诬陷在下？没有哪一个良家女子在被人非礼后，第一时间不是裹紧衣裳，而是任由肩头裸露在外，生怕别人看不见。而且她身上的熏香是由教坊司统一调制分发的，青楼楚馆的姑娘都是用那个熏香的。好厉害啊！那不知姑娘又是怎么知道这种熏香的呀？嗨，我们家小姐在宇宙逛遍了大大小小的青楼，当然。闻过而已，闻过而已。不过，还是多谢姑娘。虽然姑娘不愿意透露芳名，但是今后如果有需要用到我贺楼彻的地方，姑娘派人去驿站知会一声便是，我定不推辞。这点小事不用放在心上的。走了。主子，主子放心，以后属下绝对不会让这样的宵小之辈闯入吉庆坊。从今日起，你亲自护送郡主回府，没什么事别让他下车。是。只是一眼于世人间，山海万千不再鲜艳，我们在不知不觉间系上了红线，时间的线一起直面，花落之前再爱一遍，想化作风和四海八荒，穿越了人海苍茫，只叹这一生我们纸短情长。即便看过一切的名言，而我依然最爱你的脸，回忆一幕幕不断浮现，不断蔓延。